服务台北市民超过13年的 U-Bike 1.0 已经全面停止营运，也象征 U-Bike 1.0 在台北市走入历史。使用年限达标的车辆回收后将会直接报废，未达标的通过车况评估后会做后续的利用。U-Bike 2.0 的使用已经超过了 90%， 当 U-Bike 1.0 的使用量跟这个周转率下降之后，我们就会来做一个全面退场。台北市目前设有1231个 U-Bike 2.0 站点，但民众在租借时仍会遇到无车可借或无处可还的状况。 U-Bike 1.0 拆除后 2.0 量能不足，成为退场后民众的首要担忧。我要嘛就是要还车全都满，要嘛就是要借车全都没有。他原本 的停车桩可能就是要让给 2.0 去使用，维持一样的数量，那我觉得就没有问题。而对此，交通局表示，虽然陆续接获民众建议增加站点，但仍需先进行评估与规划。其实目前所有 1.0 400站旁边都已经有设置 2.0， 我们还是会优先看各站位的使用情形，如果有需求的话，我们会增设 2.0 的车柱。台北市10号以后将全面撤换为 U-Bike 2.0 系统，民众将无法在台北市租还 U-Bike 1.0。 许多人担心从新北市骑乘至台北市的租还问题。根据新北市交通局统计，一天约有4000位骑乘民众往返双北，目前已经有80%以上使用 U-Bike 2.0。 双北政府正积极减缓 U-Bike 1.0 退场后对民众造成的冲击。我觉得应该是双北之间可能要沟通说一起退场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不然说因为新北现在有 1.0 的情况，可能两边还车就比较不太方便。新北市境内，比较热门租借的跨市租还的那些旅次资料，我们会捞出来，在车柱上面我们会张贴提醒标语，连接到台北市的主要的桥梁跟自行车道，我们也去设置了将近有200多面的一个标志牌面。这几天甚至于未来的一个月，都会不断的在提醒，发送简讯来提醒他。就请你使用 2.0 U-Bike 1.0 功成身退，不过由于 U-Bike 2.0 在新北市发展较台北市晚，最后一批 U-Bike 1.0 也是2021年才完成建制，新北市没跟进撤换 U-Bike 1.0 的计划，跨市骑乘议题仍是民众瞩目的焦点。跟我们新北市交接的除了台北以外还有桃园市，那桃园市目前的公共自行车的系统也还是 U-Bike 1.0， 那也有这个跨市骑乘的民众这个需求，所以我们才把这个系统一定要把它做一个维持一个双系统的一个服务，让2014年底以前我会把 1.0 去做一个全面的汰换。未来新北民众如果将 U-Bike 1.0 骑至台北市，台北市交通局表示会协助回收车辆，针对 U-Bike 2.0 数量及站点是否足够，目前也已经实施无位可还，可以免费增值15分钟，如果站点使用率高将增设 U-Bike 2.0 租位，若站点使用率低，也会规划成绿化空间或汽机车停车格等公共设施，舒缓 U-Bike 系统升级过程的阵痛。记者李念婷、陈梦桦、古元台北采访报道。